还买了个分房嘛，当时那个时候，他爸妈就首付出了一些，然后后面的房贷是我们在还的，嗯就每个月就还2000多，差不多嗯3000这样子。那现在就以前我们是住在那里的，后面我老公不在之后，就我家婆她意思就是说让我带我闺女回农村的老房子住，因为我不是小叔子准备结婚了嘛，然后对方就是呃要求要有房子嘛。当时我家婆她意思就是说让我们把那个房子空出来给小叔子用。那我就觉得我就不太愿意，因为毕竟那是我跟老公我们。你不太愿意，对啊，那是你我跟我。太不愿意了。什么叫不太愿意呢？那这个房子首付款是他老人家出的，但是婚后还贷部分是你们还的，怎么叫不太愿意啊？那肯定是太不愿意啊。那这房子我出份额了呀，我老公还的钱有我的一部分，他是我，对吧？怎么叫不太愿意呢？是不是？不要听一面之词，我不是破案的，我是解答法律的，你们不要拿着破案的思路，好不好？那我不听一面之词，我听什么呀？嗯然后我家婆她意思就是说首付是他们付的嘛，嗯，然后他就觉得这个房子他有不权利。行，首付是他愿意赠给他儿子的，他赠给他大儿子的，他已经赠了，他就不能反悔了，对吧？再一个问题就是他儿子还有孙女呢，孙女他儿子有后代啊，他有孙女啊，他得保障他的生活条件，他不能说女孩我就不让你上学了，这是不对的，不行啊。不是我家说你自己，因为他还有孩子呢，他老儿子还有孩子呢，你要保证孩子的居住条件的。我家婆她就是说我生的是个女儿，以后就是归根结底。他自己不是个女的吗？他怎么那么嫌弃女的呀？没有女的何来男的呀？他说的不对。然后现在我家婆她意思就是说，如果我不同意的话，然后她就因为我就觉得她要这个房子这个事情我不愿意嘛，然后我就跟她吵起来了。我就是说，如果你实在是看不惯我，我生的是个女儿，然后反正现在老公也不在了，我娘家爸妈意思也是，就是我现在这么年轻嘛，以后肯定不能就是说守着女儿一个人过，意思要我带女儿就是回湖南去算了。那你父母那我家说的？啊，然你现在后我家婆。在哪儿？我现在还在婆家，还没走。婆家是哪个城市啊？江西。江西。你父母嗯，说什么都不要了，带着孩子回湖南。我爸妈没有说什么都不要，他意思就是说你拿我们不要别人的，我们只拿自己该拿的。啊，对，支持他，可以的，拿着你们该拿的再回湖南，可以的。那我家婆她不是不愿意嘛？他不愿意说的不算，因为这个房子是他老年人贷不了款，这房子是你老公的名字啊。房子是我老公的名字。啊，对呀，他说的不算。你老公的名字，你有在这个房子里居住，这个房子你要分大头的，为什么呢？因为这个你们是夫妻共同财产，婚前赠与的这一部分，如果是你这房子是婚前买的，不管婚前买的婚后买的，在你老公名下就有你一半的份额啊。因为现在不是离婚诉讼，是遗产诉讼，剩余的那一半作为遗产进行分割。你有你女儿，你再加上你也是大头，为什么？其中一半是你的，剩余的一半才作为财产进行分割的时候，你绝对是大头啊，是这样子的呀。别忘了这么多年的这个存款还在你婆婆那儿呢，你老公一年给她5万呢，怎么着也是大头啊。嗯，我家婆她意思就是说，如果我要分那个钱什么的，然后她就说我闺女就不给我带走，然后她这个时候她又说我闺女是我老公唯一的血脉了，她又承认了。他这个说法也不成立，我们没有奶奶和妈妈抢抚养权的，奶奶没有资格和妈妈争夺抚养权，就是人生在世，孩子争夺抚养权都是爸爸和妈妈争，没有爷爷奶奶和妈妈争抚养权的，这个肯定是败诉的。他说的也不对，没有一个是对的，他说的。我就是明就我，因为我今天我也是就是来咨询一下你，因为我一个就是外地的媳妇嘛，你看我老公他们家亲戚什么的，我一个人在那里，我感觉我其实也是，哎，怎么说呢，就当初没碰势到。单力薄。
对，就我感觉，我来说一下哈。第一个问题，我们现在的生活方式变了，跟你小的时候，跟我们父母小的时候不一样了。不是说由村委啊，或者是年长的人来主持公道。我们现在是法治社会，我们每天街道、学校、社会团体都在宣传法律。你包括现在这个平台，包括我们律师能直播，都是在普法。现在是法治社会，你打人就犯法，你打一耳光就要付出代价。时代变了，现在是法治社会，法律可以拿来维权的。他们不敢怎么样，他们还是那种老思想、老传统。第二个问题就是你的心理的建设啊，你主要就是心理被他打败了。这个婆婆强势惯了，她说这样的话，她是见你下菜碟的。她见到换成一个人，她未必敢这样做的。如果当然我不是贬低你没有文化，你换成一个懂法的，他敢这么胡来吗？他说都是见人说人话，见鬼说鬼话的。你心理上都已经这么多年受他压制，都是那种好说话、软弱的那种形象在，他才敢这么肆无忌惮。所以，但是我们现在对你很好的是怎么着？我们有这个平台，你可以求助啊，你用很小的成本，你10个抖币就能来咨询。我说的话，我从来说话不模棱两可，我说话都是非常直接的，你要听进我的话去。那我不是给你做后盾吗？那我说这话有没有让你我有没有模棱两可？我有没有不确定性？我说的都非常肯定，你还不相信的话，那还有别的律师你也可以相信呢。对啊，那法律规定就是我刚才说的都是法律规定，你们看不懂法律条文的，你来我们直播间，我可以帮你解读，我把法律那些繁琐的条文，我用通俗的话我给你解答出来，你不就懂了吗？是不是？所以都是有利于你的呀。你有什么可怕的呢？你就是心理上有点软弱，但是为母则刚，你要坚强起来。你不要被他打败了，是不是？咱不是不尊重他，一老太太不懂法，都被时代淘汰了，你还这么怕他？你是年轻人呢。所以我才来咨询您的，因为所以我给你的回答不肯定吗？我给你的回答都是非常肯定的，我没有说话飘忽不定啊，你应该信任我才对啊。那我肯定相信你，我才来问你的。对呀，所以你就相信我呀。你想想换成另外一个媳妇儿，你婆婆未必敢这样做呀。其实就米粒你说的挺对的，就是可能我这个人性格上也是。首先这个房子是你的，我说句再难听的，他要来强制占房我都可以报叔叔，这个是我老公留给我的，上面有老公的名字，你都不能占这套房子，他想拿走他都拿不走，他只能起诉你要这个房子的一点点的他儿子的那个遗产的份额，这个房子都不会给这个老太太。为什么？他的份额是小的，可以拿经济来补偿他，但最终的房子是你的，你有所有权，你有居住权。因为这个房子你老公如果健在的话，这一半也是你的，你说谁是大头？你是大头，你怕什么？这房子肯定是你，我都可以把父母接过来和我一起住，给我照顾孩子的，我都有这个，绝对不会把你赶出去，你放心。报了叔叔，叔叔会把你赶出去吗？这是我老公留给我的，我有结婚证，虽然我丧夫了，但是我有结婚证，我们是合法夫妻啊，我们原来就住在这儿。叔叔说你给这老太太腾房吧，怎么可能呢？你是房子的主人啊，你听懂了吗？他妈来了，是他妈来了，但是我原来住在这儿，叔叔都不会因为他是老人而说让你腾房了，那没有道理了，那就你是女主人，你是房子的主人啊，你怎么反而成了好像是外来的一样？就是他说那个房子是他首付的，本来这块我也首付的是他赠给他儿子的，他已经赠与完成了，就完成这个赠与了，就属于他儿子的。但是你跟他儿子结婚的，变相了成了你的了，因为他儿子已经去世了，是这个逻辑啊。他是赠与他儿子的钱买的房子，房子是谁的呀？赠与完成了还想反悔啊？是不是啊？因为前面就是我家婆说这房子是他跟我公公出的首付嘛。他收首付不是为你这个儿媳出的，我说句不好听的，他儿子跟谁结婚他都会出这个首付的，他是为了你嘛，他是为了他儿子，是这个逻辑。
那对不对？就是我跟我出完了就是出完了，没有说出完了我又反悔的。就是我跟他争的话，这个法律也是偏我这一边的，对吧？他就是你这本身就是你的房子，但是他出了首付，儿子去世了啊，他有这个继承遗产的权利吗？白发人送黑发人，他也挺可怜的哈，咱们先否定，但是你不能这么挤兑儿媳妇。你要是哈，我跟你说，这个老太太不聪明，你要想着你是他儿子的妻女啊，你怎么能那么对待你儿子的妻女呢？你对得起儿子的在天之灵吗？是不是？你这样子挤兑他们母女，他儿子能好受吗？你这老太太就不明白，老太太就没有，你们好意思的吗？欺负这孤儿寡母的，这种情况下就是说，你我应该是想让我自己在这里待不下去，到时候我自己你不可能待不下去的。我这不这么跟你说吗？你叔叔上门上来都不能把你赶走。第一个，你有结婚证；第二个，你有房产证，你拿出来。第一个，房主跟我是合法夫妻关系，我有结婚证。虽然我现在是我是丧偶，我不是离异。丧偶和离异有什么区别？各位说一下来。丧偶和离异有什么区别？我现在是丧偶啊，我有权，我离异我可能就没有权利了。我丧偶啊，我怎么不能在这住呢？我有结婚证，我有房产证，我是不是跟这个逝者是一家人啊？我没有权利，谁有权利？所以你就踏踏实实的住着，你要保护你的孩子，就在这住，我就不走。好，明丽，我听你。法律上没把你打败，心理上先把你给打败了，先把你给打败了，你自己都退缩了，你这么软弱啊，你太软弱了，那是不是？这么说我就有底气了，到时候我就对呀，你不明白你可以再来问呐，我每天我都直播，但是你要保护你的孩子啊，他爸爸没有了，孩子连最基本的生活居住条件都丧失了，那你这个母亲是怎么当的？那你就失职了。我气死了，还没有，差点气死，快气死了，还没气死呢。每天都在气死的每天都在气死的边缘在徘徊，也不知道能活多久。我告诉你们，真是直播短命，就是。就是你有刚看他们说那个彩礼的问题，我婆婆还真的说过这个话。什么话？当初我们结婚的时候，她给我拿了8.8个嘛。什么时候结的婚？2026年了，什么时候结的婚？21年那个时候吧。21年结的婚，5年前。彩礼多少钱？他给我们家拿了8.8个。8.8个，钱嘞？钱钱当时我妈让我们就是带回我们这个小家了。就你放在夫妻共同财产里了？钱呢？花了呀。那返还什么？就是我养孩子了，我养孩子我都吃了喝了，都拉成粑粑和尿了，我上哪儿还去？不行，你让他去找马桶吧，别找你了，没了。那他一个月，你这个老公活着的时候，一年给他妈5万块钱，他给你2000块钱生活费啊，那是不是啊？那你让他去找马桶吧，反正没了，没了，让爱咋地咋地吧啊。他还说要我，就是说我如果说不在这待，就是如果我改嫁的话，他就说要把那个彩礼还给他。那起诉你去吧。你快起诉你去吧，让他去找你说你去找 F 院去吧。哎呀，真是笑死了！我改嫁，我不改嫁，我是改不改嫁跟他老人家没什么关系的啊！我就改嫁，非改嫁不可。而且真是的。本来你这个婆婆这个老太太应该同情她，为什么呢？各位，她是白发人送黑发人，她很可怜。但是你这么做就是让别人没法可怜你。对不对？本来是不是挺可怜的啊？你这彩礼退彩礼，你这我就改嫁非改嫁不可。怎么着？我30岁我不是不是？是我背叛他的吗？是吧？这事儿你不跟他没关系。让这一茬让他去找 F 官或者找马桶，这2个都行，让自己去找去吧。爱咋地咋地去吧。我是不用给他的是吧？那我你给他吗？你给他什么呀？你吃了喝了变成粑粑了，你给他什么呀？拿什么让他去找马桶？你听不懂吗？好，那行，我听你的。我就你问问他们江西为什么从外地找媳妇儿？问问他江西当地多少钱啊？这吃了赚了便宜卖乖呢？为什么不从江西娶啊？他们家这个从江西娶不着啊，江西的多呀，我都知道，我都想嫁江西去
啊，我都想去啊，我都心动了，差的不是一星半点儿，差20多个呢，半辈子的奋斗呢。他为什么不从江西去湖南？为什么要从湖南？江西38，不是28啊，比山东差了30过，我都想去了。好，那明天那我听你的啊。该争取的。他为什么不找他能找当地的，他就不找外地的？他爱面子，他又没有那个金刚钻儿，他为什么这样子啊？我都知道他什么意思，你还不懂？就是我知道我家婆她就看我好拿捏，她想用我女儿。你知道啊？对呀。所以我就想问一问，就是说，这我真的跟他争起来的话，我的胜算大不大？如果大的话，我就跟他争一争。我都白说了是吗？从头再说一遍是吗？您连了多长时间？连了30分钟，咱从头再说一遍，前面都废话是吗？不用，我现在知道了，我听你说了，我知道了。就是我问了你之后，我现在你要是我朋友，我非得欺负你不可。为什么？欺负你上瘾啊，知道吗？都想打压你了，拿着那个小锤子砰砰砰敲你呢，敲你上瘾呢，知道吗？那我以后我还是为我但不明白事儿还听不懂话你。我听懂了，我知道。然后我找一个。哎，你找你可以吗？还是我再下去吧，你别把我气死，拜拜啊！找我，你不得把我气死吗？我跟你这么沟通，你们这种沟通方式，我非气死不可。我想多活点时间，我不想把自己气死啊！别找我啊，爱找谁找谁去吧，教不会。我干直播一定会呸！你好，哎，听到吗？听到。我想咨询一下，然后就孩子抚养权的问题。您说呗。我现在我跟你说一下我情况吧。然后我现在是，老大是2周多，然后老二嘛现在在怀孕，然后8个月嘛。就是现在生活的情况就非常糟糕。我感觉他是生完老大之后可能有点抑郁。然后就是生完了孩子之后就一直在就是家庭纷争嘛，就是一直不断。现在非常严重，已经到非常严重的情况了。我现在想问一下，然后如果要是离婚的话啊，他现在天天闹离婚嘛，现在要离婚嘛，他不是现在。要是离婚的话，我就是我争取孩子抚养权大不大？你争取哪个？大的？老大什么时候离啊？他就天天闹嘛。现在我他想怎么样？他是要离婚嘛？他要几个孩子的抚养权？他都想要嘛？他都想要。对。他现在老二现在怀孕嘛？那8个月他何去何从啊？不知道，他就是孩子都是我。你知道他抑郁了，你还跟他争什么呀？那你要是争的话，那老大的给你的几率很大，那个小的比较小，给他的几率比较大一些。我感觉是抑郁，他我现在生活把我搞得也非常抑郁。他都抑郁了，你都尽量的不跟他争吵。是不是？那要是打官司的话，老大给你的几率大，因为老大满了2岁的话，给你的几率大，小的归他，这样子，谁起诉谁呀？他现在这个3期、孕期、产期、哺乳期，你不能起诉他。孕晚期了，你不能起诉他，只能他起诉你。你就平常家里的一个小事，然后我打个比方，就是前几天，然后我半夜渴了嘛，在冰箱里喝了个饮料，把瓶子放桌子上了。然后我早上就上班去了嘛，他就说你一点也不上心，就来了就要离婚嘛。他现在情绪不好，你让着他一点。回头呢，你说你想离咱就离，但是呢，我先把你照顾好再说。你说点好话嘛。他现在就情绪不好嘛，情绪不好的时候，他说你说的都对，我这人没脑子，我以后改。咱俩离婚了，你随时离，我就随时跟你离，但你别生气，你先安抚安抚呗。我天天这么安抚，我主要是天天受不了的话，那就离，也得他起诉你，你起诉不了他。那
他就婚姻期间对我，如果现在起诉的话，你同意吗？家暴呢？他要是家暴我呢？他家暴你的话不行，你就报叔叔，叔叔不能怎么地他，只能制止他，就是也别把他吓坏了。他家暴你就躲呗，你就躲，你会躲吗？会跑吗？我这也起诉不了离婚是吗？他家暴你还打不过他？我的意思是你抵挡不了他吗？抵挡咋抵挡不了？那你就跑吗？他能跑过你啊？你不会躲吗？哎呀，老二生吗？现在8个月你不生没办法啊。那这种情况下你就先躲，先让他把孩子生下来。你现在去离没法离啊，你就躲，你可以分居啊。但分居又不能照顾他，不行就先分居也行。不行啊，分居怎么不行？他就是那啥嘛，你要说通过出去，他自己在家嘛，也是又带着大的。哦，那不行，就是那你跟他谈谈，你说你这样子打我也受不了啊，不行，咱俩先分开住，你让他出个招，你说你离婚我同意，但是现在你特殊时期咱还得生孩子，你说不行，咱俩分开住，你问问他同意吗？你说需要我做什么？我做完了，你别生气，咱俩也不打了，你问问他，给他让他出一个解决方案吧。沟通不了，现在沟通不了，有没有父母可以沟通？没有，因为父母都。那你跟他谈谈，就沟通不了，不是你们俩要离婚吗？你说你想离婚，我同意了，那你说咱俩是协议离，还是打官司离，还是我先搬出去住？那你都协议，你都要商量离婚的事了，怎么商量不成？因为他说的就是离婚呢。他天天闹嘛，就是我同意了，然后他就有点那种不离婚的那种感觉，知道吗？他就自己找个台阶下。然后那你就跟他说清楚，你说你这么折磨我受不了了。你怀孕我理解你，你现在就是说身心就是遭受了巨大的这种负担，但是呢，你要再这么闹，我就要搬走了。你就跟他说，你说你再这么闹，我承受不了了。你跟他说。就昨天晚上我打呼，然后把我叫醒。那你分房睡不行吗？不行啊，那不行啊。他说分开睡没感情了，然后我白天还要工作，现在。你分开睡，他不同意吗？不同意啊。他不是你上房，你同意吗？我肯定的。哦，你同意，但是呢，他嫌你打呼噜，他还不愿意跟你分房。对。他是个什么性格？他是那个，我感觉他现在他是那个 NPD 是什么？是什么性格来？那是这种啊，各位 ，NPD 是什么？